大主管，想连天，大家听我表一言。今天前往向家地，高耸入云挂天边，公路蜿蜒风景美，向家仙境在人间。创建三 A 风景区，游客纷纷美名言。曾记否？85年前的今天，红军战士飞阵前，拄着拐杖抬担架，伤兵者迎向家田。红军队伍拔色，正值严寒雪花天，汴水战役山破千，向家地里建医院。为何红军来此地？唯一捷径可通勤，躲避追兵和土匪，可把红军来护眼。红军舍命为百姓，饥饿草药送床边。红军伤员身发抖，柴红敢做后衣棉。红军奖礼换名奏，交出十字不停闲。百姓参谋任家门，雨水情深长化天。晴天职业说不完，军民故事万万千。党领导红军打江山，才有今天幸福甜。风光美好向家地，乡村振兴小花园。荷花盛开伴美人，稻花香里说丰年。红军流血又流汗，才有幸福到今天。不忘初心和使命，红军哥哥勇向前，勇向前。哇！